零标题：北京交大4114名本科新生报道，共有四对双胞胎入读新京报选。今天，北京交通大学2021级本科生迎新报道，学校迎来4114名新主任。符合入校条件的学生均通过线上提交北京健康宝绿码、行程卡绿码和48小时内核酸检测阴性证明等材料，审核通过申城返校绿码后方可入校。来自吉林的双胞胎兄弟董俊、赵琦分别考入机电学院和土木建筑工程学院，二人高考成绩仅差一分，他们希望所学知识未来能报效国家。北京交大学生资助管理中心介绍，为确保家庭经济困难学生顺利入学，该校将实施知行骄子成长计划，制定2021级新生入学绿色通道和资助工作方案。通过落实以经济资助为基础的安心工程和以资助育人为重点的成长孵化器，助力学子成长成才。